这几天比较潮湿，这些竹子烧的时候都不是很干，全部都长霉了。大概就这样弄好了。我在外面又发现了一棵树，趁现在天气好把它弄回来。借了个车，还不知道能不能装得了。就远处那棵树，应该是去年修路挖的。之前我还以为是香樟树，仔细一看，原来是苦楝树。空心了，我操！夹锯太厉害了，搞了半天一节都没锯下来。它树根和树枝全部把这个树撑住了，翻不了身，敲也敲不动。行，还可以。这就是。什么疼？那就完了。好。
小的有20公分粗，大的直径有30公分。这样我能用的木材就一点点多起来了。接下来就是好好的练技术。